嘿嘿，今天的小白来到鬼屋的第2天。昨天为了拯救马里奥，我背上吸尘器跟这些小幽灵啊大战300回合，嘿嘿，终于解决到他们。这么一来呀，1楼大堂又恢复了平静。现在啊是时候上楼上瞧瞧了。这里，哇，这什么情况？这不是 AUV 博士吗？他怎么也被封印在相框里了？哎呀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要怎么救你出来呀？老爸，你看狗狗，它好像有办法耶。哎，狗狗，它又穿墙跑了。你这是要带我去哪儿啊？这边，哎，墙上好像有个机关，那我就过来拍个照。哎，这里面是什么呀？我看看哦。哎呦，哎，好像是个新的灯泡哎，我把它换上去，现在就能释放7色光了。嘿嘿，那我只要对准画框，这就能把封印解除。哎呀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我现在就去解救 AUV 博士。嘿，博士，你没事吧？这里到底发生什么了？老爸，博士说他想回到地下停车场，那里藏着他的实验室呢。那停车场不就在负1层吗？来，你先跟我坐电梯下去。哎，就是这扇门了，我这就带你进去。这里面，哎呀，完了，这里什么时候也冒出来一个幽灵啊？哎呀，怎么办？他这是要干嘛？哎，这是要砸我！哼，没办法了，看来呀还是要跟你打一场。哎，我只要找准时机给你定住，嘿嘿，现在就能把你吸过来。我砸！但是哎呀，这怎么都没砸死他？看来呀还得再来一次。这都没死啊，那我要再继续。他好像不行了耶，那我要赶紧把你吸进去。老爸，成功了！这停车场瞬间变亮了，而且还跳出来2个东西。是啊，我来瞧瞧，这不就是电梯上的按钮吗？1楼和5楼。现在我就能去坐电梯了。AUV 博士说呀，他有个包包落在5楼了，那我现在就去帮他找。很快来到5楼，他房间在哪儿呢？这边有个机器，我只要照一下它。哎呦，出来这么多钱，我发财了。老爸，能不能别磨叽啦？快去找包包。知道了，催什么催？看地图啊，应该就是这间房508。我进去瞧瞧。哇，老爸，不好了，这里面也有个幽灵，看上去好恐怖啊！谁说不是呢？他手里拿的呀就是我要找的包包，但是他怎么给吞下去了？哎呀，还被他跑去隔壁了。哼，你有种啊，别跑，看我不来追你。小兔崽子啊，躲这儿呢，看我啊给你拍个照。现在呀就开始吸。但是这怎么不行呢？好像吸不动啊。老爸，他把包包吞进肚子里，你当然吸不动啊。那怎么办呢？我光把它定住啊也没用。不过好像我记得这吸尘器啊还有个功能，它呀能释放吸盘出来。哟，看到没？直接粘到幽灵肚皮上。现在啊我再过来开启吸尘器，就拽住吸盘。那我呀还不趁现在打你？但是他怎么又跑了呀？这一间间房子找啊太麻烦，我只要用7色光啊照一下。哟，这门上果然留有你的痕迹，那你啊肯定在这间房子里。老爸，你这招看上去好厉害呀！那还用问？我既然已经知道对付他的方法，那现在呀就不用客气，我只要一直吸。你去哪儿呀我就跟到哪儿。这么一来，终于搞定你这个妖魔鬼怪，赶紧进吸尘器里面待着。现在啊这个小箱子和3楼的按钮也掉了出来，我终于能回去找 AUV 博士啦。